人都要麻了，家人们。没错，我要坐飞机了。幸亏本织女有自己的娱乐项目，今天勾2毫米空心棉，先做个椭圆包底，准备来勾个奶蓝色包包。包身的花样非常简单，就是这样长针、短针、锁针组合。先勾到这里去登机了，还有2小时的飞行时长，勾完这个包绰绰有余。一直觉得勾毛线是一件非常享受的事情，重复钩织的过程可以放空自己，非常治愈。坐飞机的时候总觉得时间过得很慢，但是加上钩织就不一样了，哈哈哈！我就是这架飞机上最忙的乘客。现在看这个包包，真的感觉也就一般般。那么让我给它大变身一下，展示下我2小时的成果吧。我知道奶蓝色的包包很好看，但是没想到这么好看，实在是太奶了。简直是人见人爱的那种。要准备落地了，新包包已经水灵灵的备上了。做织女真的超级有成就感，教程已经在主页了，可以自取。我是勾毛线的女士拜拜。